然后我每天就会很开心，然后看到通告，哎，我一会儿要去转组啊，那个组有元帅，我好开心啊，感觉就是真的是去见自己的男朋友一样。将军就是完美的，谢谢。因为元帅这种人的存在呢，就是把我们就拉高了以后找男朋友的标准。就他老是谦虚，你知道吗？总觉得自己不好，其实非常的优秀。白老师第一天见面的时候，他就是穿的那一套。穿的那一套就是那场晚宴的时候穿的那场非常华丽的大裙子，然后我们拍定妆照，然后就气场非常大，然后就感觉哇，白老师不简单。然后结果接触下来才发现他是一个非常可爱的，非常可爱而且非常敬业，非常尊重人，然后就是其实非常接地气的这么一个女。我几乎好多场戏都在动心啊，记得我每天看到罗老师看到元帅就会觉得很开心，心情很好。结婚了，我也想结婚了。这世界有那么多人，人群里藏着一扇门，我迷蒙的眼睛里长存初见你蓝色青春。送给我的东西都很重要，因为你就是我最重要的人。哦，罗老师，嫁给我！在这儿等着呢，又回。